这是全世界最知名的卤鹅店，在香港的街头巷尾，有一种味道飘散在空气中，那便是卤水鹅的香气。这道承载着岁月痕迹的美味，不仅在于它长时间的卤制，更在于那经过精湛刀工处理后的完美切片。每当人们提到卤水鹅，除了那沁入心脾的香味，更多的是对那精妙刀法的津津乐道。老板熟练的刀法，如行云流水般在鹅肉上游走，每一次切割都精确无误，既不浪费肉质，也不破坏鹅肉的整体美感。这得益于老板的另一项绝技剔油，用刀锋轻轻一挑，鹅肉表面的油脂便被细致地去除，剩下的只有最为精华的部分，嫩滑而不油腻，入口即化，令人难忘。鹅胸肉是整个卤水鹅的精华部分，每一片鹅胸肉都被切得极其均匀，薄如蝉翼，却丝毫不失肉质的厚实感。这种刀法经过了多少年的磨练才能如此精准，仿佛每一刀都经过深思熟虑，又如同自然流露，毫不费力。老板不仅仅是一个卖卤水鹅的小贩，他更像是一位艺术家，带着对传统的敬畏和对食材的尊重，在这片案板上创作着属于他自己的作品。老板用他那稳健的手法，迅速而准确地将鹅腿上的骨头剔除，留下的全是紧实的肉质。每一块鹅腿肉在老板的刀法下都被切成大小适中的鹅腱，鹅肉的纤维清晰可见，却不失柔软的口感。卤水鹅的制作过程讲究耐心与时间的把握，而分切过程则是对这道美食的最终呈现。一只经过长时间卤制的鹅，内里早已被卤水渗透，散发着浓郁的香气，像是一道无形的丝线，瞬间勾住了所有人的味蕾。切片后的鹅肉外皮呈现出诱人的棕红色，内部则是鲜嫩的肉质，每一片鹅肉都带着一股独特的卤香味，令人欲罢不能。在香港，这样的卤水鹅摊数不胜数，但能做到如此刀法的却寥寥无几。每当饭点，这样的摊位前总是排满了食客，他们不仅仅是为了品尝那一口浓郁的卤味，更是为了欣赏那一场刀法的表演。老板手起刀落，鹅肉在他的刀锋下仿佛活了过来，带着一股子韧劲儿，却又在入口时化作一片柔软。这种矛盾却和谐的口感，正是这道传统美食的魅力所在。卤水鹅不仅仅是一道美食，更是一种文化的象征。在老板的刀锋下，这种文化被一片片地呈现在食客面前，成为他们味蕾记忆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每一片鹅肉都带着香港的独特风味，既有传统的底蕴，又融入了现代的精致感。这样的刀法成就了卤水鹅的经典，也让人们对这道美食有了更深的理解和热爱。